哇，台湾有好多日本没有的食物，看起来都好好吃哦。祥太，我们难得来逛百货公司，今天就破例让你喝珍珠奶茶吧。耶，太棒了！甜甜的奶茶和 QQ 的珍珠加在一起，真的好好喝哦。这么好喝的东西，为什么妈妈你平常都不让我喝呢？祥太，其实妈妈也超爱喝珍珠奶茶的。以前我每个礼拜至少都要喝1杯呢。还有台湾的小吃啦，夜市摊贩啦，实在太难以抗拒了。妈妈，你骗人！你每次都说珍珠奶茶对身体不健康啊，我从来也没看你喝过。我没骗你，就是因为它对身体不健康，我才很少让你喝。我常喝珍珠奶茶的那阵子去做健康检查，结果我的血糖竟然超标了，这才意识到来台湾以后，我的饮食习惯已经整个大暴走了。对耶，学校老师跟我们说过，如果摄取太多糖分，可能会得糖尿病耶。那剩下的我不喝了，我怕会得糖尿病啦。祥太，妈妈知道你很懂事，不过你可以把它喝完啦。你也不会因为喝了这杯珍珠奶茶就生病。这些不健康的食物偶尔吃一吃还是可以的啦，只要控制好频率并且多喝水，就不怕疾病找上你咯。说的也是，不然难得来到台湾，这么多好吃的东西摆在眼前却不能吃，那不是太可惜了吗？是啊，妈妈希望你可以自己学着控制饮食，这样我也不会管你想吃什么了。一方面我很放心，一方面你也吃得很开心啊。而且偶尔喝珍珠奶茶才有那种难得享受的感觉嘛。要是常常喝，我可能就没这么期待了。小品，我跟你说，祥太虽然跟我说他理解了，但我还是很担心他会自己偷偷买麦当劳啦、手摇饮之类的。我该怎么为他的健康把关才好呢？游子，你做得很好。其实过度限制孩子的饮食也不见得好，这样孩子不但没有机会品尝各式各样的食物，也有可能会背着妈妈大吃大喝呢。别担心，我有一些想法，相信会对你有所帮助。各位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日日好，我是主持人 Yui。在第5集的节目当中，我们聊到的是孩子放学后该如何安排活动的问题。不论是哪一种方式，只要能达到可以陪伴孩子的成长，适时的关切他们的学习状况，都是好方法。让我们自己轻松，也让孩子快乐，才是最好的平衡点。那么，就让我们进入今天的主题吧。今天的主题是台湾不愧是美食天堂，孩子的健康还是得顾哦。听到美食2个字，是不是已经有人开始流口水了呢？台湾的美食扬名国际，生活于美食之都的我们，该如何让孩子吃得健康呢？在开头的短剧里，日本妈妈游子买了珍珠奶茶给祥太喝，也借此告诉他为什么平常都不让他喝台湾琳琅满目的手摇饮。就像我们出国会大探当地的美食，外国人来到台湾肯定也会想要处处品尝家乡没有的当地小吃。我身边的日本朋友啊，也很喜欢吃台湾的小吃呢。不过当然也会面临饮食习惯不同和健康上的疑虑，尤其是家里有小朋友的家长，更是担心孩子会乱吃零食，戒不掉饮料呢。管理孩子的饮食并不容易，因为他们不会一直都在妈妈看得到的地方，而且过度控制可能会有反效果哦。
其实比起硬性规定，让他们从观念开始培养才是正确的。想知道该如何关注孩子的健康吗？欢迎收听今天的主题。首先，来到台湾后，小朋友无法抵抗那些没看过的零食或者是手摇饮的诱惑，该怎么办呢？台湾的手摇饮真的满街都是，而且品相也琳琅满目。最有名的绝对是珍珠奶茶、冬瓜柠檬这种高糖高热量的饮品了。当孩子在选择这类的饮品时，可以选择无糖或微糖，并且可以跟孩子约定喝的次数，或者是当作偶尔的奖励。毕竟成长中的孩子，健康的餐饮是最重要的。糖分、盐分的摄取，油炸或者是过咸的食物都应该尽量避免哦。再来，小朋友对于异国饮食不习惯，3餐总是吃不消，有什么建议吗？无论是带孩子旅游或者是居住，刚到陌生的环境，孩子可能会吃不惯当地的食物。这时，我们多跟孩子一起探索当地的美食特色，也可以先寻找平常就有接触的连锁餐厅海外分店，让孩子们可以慢慢与当地的美食轮流尝试，这样才不会一下子让孩子们的饮食变化太快而不习惯。最后，台湾的食材采买特色有哪些呢？一般来说，我们通常都习惯到超市或大卖场去采购食材，但是在台湾最有特色的，我觉得是传统市场。台湾的传统市场有分早市和黄昏市场2种，东西不仅新鲜，也相对的便宜哦。人情味浓厚的市场，有时候还会有意想不到的优惠和惊喜呢。我很喜欢逛传统市场，特别是中午或者是收摊前，有时候买菜啊，老板还会多送我一些葱、姜、蒜这类的东西，是在传统菜市场才会有的哦。有时候传统市场不一定只卖食材，很多生活用品也会在那边摆摊哦。有机会也可以带着孩子逛逛市场，除了能让他们了解各行各业的辛劳外，也能让孩子们自己挑选想吃的食材，一起讨论晚餐的菜色。今天聊了很多关于饮食的话题，有时候并不是去监视孩子的行动，而是要从基础的观念上扎根，让他们明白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只要观念正确，小朋友就会产生自制力，慢慢也就不需要父母的监督咯。当然，在国外生活是一件很新鲜的事情，什么事情都可以试着去体验。如果我们出国留学工作，却不能吃到想吃的东西，也会觉得很可惜吧。所以不必完全限制孩子的饮食，当他想要吃什么，也不要严厉的指责他，请耐心的向他说明，常吃这些东西会对身体有什么影响，才能让孩子们慢慢建立自己的饮食标准哦。当下一次孩子提出想要吃什么的要求，就看妈妈如何开导咯。如果有任何反馈，或者是想要问我的问题，都欢迎留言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咯。